出马最美的原因，幸福就像同款戏，两颗耐看的真心，永恒的真谛。你干嘛？Keeping those dreams in the jar. You're telling me the one that you like. Ooh, ooh, I could play the fun fair. Ooh, ooh, we could have a good time. You would bring the dreams come to life. I could see them twinkles in your jar. You're telling me the rainbow's in there. 怎么样？应该要再见一会儿，太生了。你说的对，下次调整。这个酱还不错，但是菜不新鲜。不新鲜的我吃。嗯，这个不错，但是太少了，不实在。你喜欢，我下次多做一些。你为什么切那么大？我嘴巴这么小，你不知道。能咬多少咬多少。嗯，好吃。天了总是不腻，我找到了青梅竹马最大的原因，曾经会害怕一句，是否太多的犹豫，要直面真情。自从我们的相伴添了爱的意义，我明白了青梅竹马最美的原因，幸福就像同款戏，两颗耐看的真心，永恒的真。你干嘛？
这个我做的，给你。你是怎么做到的？只要你喜欢，一切很简单。谢谢你，我很喜欢。喜欢什么？我吗？什么声音啊？没什么，你等我一下。